身在沙沙作响，敲打着谁的惆怅，思念在一瞬间生长，才忘了夜多漫长。掌心的泪我倒滚烫，只愿为你三生痴狂。落花满天又闻清香，与你天地间徜徉。如果爱太荒凉，我陪你梦一场，赎回你所有泪光。这一路有多远，这三世有多长，执手到地老天荒。风起起雾茫茫，雨滚滚雪漫漫，一步步都陪你同往。牵着手别惊慌，管明天会怎样，哪怕注定流浪，哪怕海角天涯，手牢牢不放，爱念念不忘。人生何须多辉煌，浮华的终成空，执着的都随风，情路何须多跌宕。还是请上神让我等带回去，埋在第三十六天的无望海，还请上神成全。我家姑姑又不是拿太子殿下的仙体去干什么，既然太子殿下生前那么眷恋我家姑姑，留她在这里又如何？你们就仗着人多，还把东华帝君给请过来了。尼姑，不要再说。是姑姑，诸位所说的我都听进去了，我也明白，只是我身为素素的时候，曾经是夜华的妻子，现在也与夜华有一纸婚约，作为他的妻子，我还想为他做最后一件事情，让我帮他整理一下衣服，擦擦脸，让他干干净净地离开青丘。是我作为夜华的妻子应该给两位的。起来吧，我们等着就是。多谢。别哭了，如今这个结局，夜华作为天族太子，是他为苍生为天下所做的，你也别再一直埋怨白浅上神了，这反倒会引起天族和青丘之间的嫌隙。我是夜华的娘亲，他为了一个女人死了两次，难道还要我顾及天族跟青丘的情谊？难道我不会心疼？难道只有白浅一个人心疼？你也别激动啊，大嫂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
既然白浅上神已经答应要把夜华的仙体还给我们，我们就再耐心等一等吧。各位贵客，请先用茶。听说小殿下就要承袭青丘女君之位了，小小年纪就能承袭五荒五帝之一，也算是厉害了。原先姑姑是要嫁入九重天的，可如今想来也是不用了。夜华，你记得吗？我曾跟你说过，要将你锁在青丘，日日都只看到我一个人。但是现在看起来，我可能做不到了。你是天族的太子，我是青丘的女帝。我如果强行将你留下来，会让青丘还有天族都很难看的。我记得那时候你跟我说过，你说你最羡慕的人是你二叔，当时我真的不明白。你说他一个北海水君有什么好羡慕的？但现在我知道了。如果你不是天族太子，我就可以把你留在青丘。这样我们就能永远在一起了。你说我的这个身份也真的是很尴尬。我做凡人的时候，我配不上你。现在我做女君，我又留不住你。你说我是不是真的很没用？啊！但是没关系，我会永远记得我们一起经历过的那些事情。把他们一直都锁在我心里，永远都不会忘记。好了，我们不说这些事情了。我跟你说句悄悄话，你知道吗？其实你在狐狸洞外守了我七天七夜的时候，我的心已经软了。但你也知道，我这个人，我就是放不下架子来。早就原谅你了，过去的几百年，
苦了你了。上身，还有什么要嘱咐的吗？我可以跟着一道去无望海。抱歉，上身，无望海乃是天族圣地，只有天族的人才可以进去。上身毕竟是青丘女君，以礼法来说，还是不去的为好。毕竟，你与小儿只有婚约，并未成婚。姑姑虽然没有和太子殿下完婚，但是他们俩感情非常要好，凭什么姑姑不能去啊？算了，凤九，这毕竟是天族的规矩。太子殿下回宫。
刚才因为有长辈们在，我不好意思问。况且你们还那么为难我姑姑，我也不好问。你想问什么？你的伤好的差不多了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那风球，我以为你会问那个问题。什么？清仓大战前你问我的问题。如果，我是说如果当年你没有把自己的名字从三生石上抹去，是不是会喜欢我？会。铁爵，你说什么？如果当年我没有把自己的名字从三生石上抹去，我会喜欢你。我下凡历劫，就是为了成全你一次，更是为了成全我自己。一直在想，是不是如果我也灰飞烟灭了，就能找到你了？但是我又怕，如果我也不在了，我会不会就不记得你了？所以我还是不要灰飞烟灭的好。
我至少能看见你在我面前对着我笑。这样真好，这样真好。起来，夜华死了，你就活不下去了吗？你都活了这么大岁数了，生离死别难道你还看不开吗？不是看不开，是我不知道怎么看开。子哥，你知道吗？那天我喝醉，打碎了解剖灯。我一瞬间想起了300年前那些事情。当时我脑子里全都是烟花的不好，完全记不住他对我的好。现在夜华不在，我脑中一日一日闪过的全是他对我的好。那便不要再去想。四哥，你知道吗？那日离京来青丘寻我，我骂他骂得振振有词。我说你这个人，终其一生都在追寻你得不到的东西，得到了就不懂得珍惜。我又何尝不是？夜华不在，我才知道没有他，我真的活不下去。爸，你先回去歇着吧。说说你昨日看的喜闻画不？
我和那人偶在凡间真的没有什么，我只是让他照顾生病的母亲。那人偶是素锦做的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芊芊，虽然我与素锦自幼一起长大，但我仅是将她看作我案头上的亮笔架子，连她的眉眼都没有仔细瞧过。她要嫁给谁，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，更别说因为她而情伤，才转而去喜欢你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你说的我都信。梦醒偏前有九月初二，真是个好日子。温热人在心底，可惜我们错过。没事，只要你在就好。跟你在一起，什么日子都是好日子。你将我绑在青丘锁住，可以吗？你爹娘说我们没有成亲，所以你的尸首也不能留给我。也不知道这衣冠冢有没有用，能不能让你听见我说话。我今夜梦到你，活着的时候没两样，还能跟我说说话，我觉得这样真的很好。你若是有空，便常来我梦中走一走吧，陪我说说话，下下棋。Thank you.
小丫头，你可是青丘最年轻的女君了。你姑姑在你这个年岁啊，还在昆仑虚学艺呢。奶奶，你说姑姑都不要嫁人了，为什么还要把女君之位传让给我呢？你姑姑她……奶奶不必说了，凤九懂。你懂什么？都没嫁过人呢。奶奶，姑姑都随着四叔云游四方了，这都已经三年了，今日他们会回来吗？这我可不知道。阿爹引你去受我青丘万民的朝拜。爹，不知道的人还以为你要带我去成亲呢。哎呦，都要继任女君了，竟还如此不正经。你看你，好像比我们两个更像长辈呢。我知道，你是不是又想说，白毅最像年轻时候的我？看你说的，我生了五个孩子，就这么一个犟脾气的，跟你年轻的时候可不是一模一样。啊，你犟吗？不犟。好了好了，走吧。前几日司命偷偷来告诉我，你这三年来代理天族政务，劳心劳力，已失眠了半月有余。那天君明明就有几个儿子，为何偏偏要害得你如此劳累？可惜啊，凤九只能心疼，却做不得主。凤九自今日起便是青丘女君了。姑姑和阿爹都教导过我，身为青丘女君，不能再任意妄为。凤九再也不能不顾身份，随意出入太成宫，为你端上一盏清茶，陪你一整夜了。子府少阳君座下司命行军，领帝君之命，贺青丘女君承继帝位。
这是帝君的贺礼，是昔日帝君征战天下、一统八方时所用的四海八荒绘图，此乃帝君亲手绘制。帝君真的是大手笔啊！东华子府少阳君昔日与父神一起征战的征战图，只有耳闻，就连现任的天君都无缘一见。我还以为这只是一个传说呢。有劳行君了，不知帝君送来贺礼，可否还带什么话了？帝君说，女君只需翻开此图，便可明了。数十万年，沧海桑田，这图上的一切都已不复存在，就连这四海八荒都会变成另外一副模样。世间万事，渺小至私，没什么可值得惦念的。这一拜是给帝君的。青丘白凤九，谢过东华帝君的贺礼。望青丘与天族世代交好，福泽万年。出去逛逛。哎，两位仙友，你们也来凡间闲逛啊？你如何识破我们仙身呢？仙友仙气极盛，凡人识不得是应该，我若识不得，那就是大大的不该了。我们走吧。哎，哎，两位仙友，可否借我一两个银钱？我看那戏唱得极好，不打欣赏，总有点过意不去。借倒不难，只是你一个小仙，应当习得变化之术。变一两个钱出来并不是难事，为何要向我借？爹娘怕我闯祸，把我的仙力给封了。哎，这位是何许人也？这位是胡地之子，四海八荒容貌最美之人。哎，我怎么还你这珠子啊？不必还了。你看这飞流，直下江河，不舍昼夜，且从不回头。我觉得人生亦是如此，不能回头，总是要向前看的。四哥说的是。你看这些凡人，能在世上走的不过数十载春秋，且还受司命牌的种种运气所困。有的人可能一生穷苦，有的人可能志不能展。养在深闺的好女儿，嫁的人也不尽相同，可他们仍然欢欢喜喜地活着呀。你看了这些凡人，不觉得自己比他们好上太多了吗？四哥这三年来变得极其啰嗦。还不是为了开解你。不过说实在的，你最近气色越来越好了。我这几个月日日做梦都能梦到他，自然神清气爽。小五，你可还分得清什么是现实，什么是梦境？四哥，你可有听过一个庄周梦蝶的故事？一个叫庄周的人，做梦自己变成了蝴蝶，
翩翩飞舞，何其开心。但醒过来发现自己还是凡人，到最后也不知道是庄周做梦变成了蝴蝶，还是蝴蝶做梦变成了庄周。自从三年前我第一次梦到他，我就想开了，把现实当作梦境来活，把梦境当作现实来过，只不过换了种活法，还不是一样。相公，相公，别离开我，相公，相公，我对你掏心掏肺，又将你的两个儿子视如己出，相公，你不能休掉我，我求求你了，你不能。你这寡妇，当初缠着我，害得我与发妻反目，本想娶了你，能安稳的过个日子。没想到你竟如此水性杨花，连街头的无赖都勾搭。休书已经给了你，不要再缠着我了。相公不要，相公，相公。回忆不能再相认，就让情分。